新加坡旅游局今天同世界球会杯赛主办公司签署4年的合约，使我国成为国际球会冠军杯赛在东南亚地区的唯一主办国。切尔西、拜仁慕尼黑和国际米兰三大球队将在今年7月底到我国参加3场赛事，球赛定在国家体育场举行。